如果晚上11点看到这辆末班公交车，你敢坐吗？前2天看到有人拍到这辆公交车，脑子里一瞬间就想到了北京375路公交车。正好评论区有人截出模糊的车牌，似乎真的是375。那我今天正好再给你们讲一讲北京375路公交车的故事。哇，这个故事真的非常老，是我小时候听的。1995年11月14日深夜，北京已经入冬了，一辆编号为375的公交车驶出了圆明园总站。车门打开后，一共上了4个人，一对年轻夫妇，一个老太太和一个年轻小伙。车刚开出2站，路边有2个黑影冲着车招手。售票员觉得天太冷，就劝司机让这2人上车，但上了车才发现是3个人，旁边2个面色惨白，穿着清朝官服，中间架着一个披头散发、垂着脑袋的人，吓得一车人大气都不敢出啊！老太太甚至还摇头叹气，欲言又止。就这样过了3、4站，年轻夫妇下了车，老太太却突然暴走，指着小伙子的鼻子臭骂他偷钱包。小伙抵死不认啊！2个人吵得急赤白脸的下了车，只有这辆车继续往终点香山站开。下了车，老太太反而安静了，对着小伙子说：“那2个穿着清朝官服的根本就没有腿，他俩中间架着的根本就是个死人。”吓得小伙子半夜报警，却被误以为是神经病。第2天，公交车总站就报案了这辆车的失踪。第3天，失踪的公交车在离香山100多公里的密云水库被找到，车内还有3具高度腐烂的尸体。先不说这辆车是怎么能跑了1天之后还能跑出100多公里不被监控拍到的，尸体又是怎么能做到在冬天短时间内高度腐烂的？重点是爆料人声称油箱里不是汽油而是鲜血，又因为情节惊悚又疑点重重，一堆人跟着发帖。当年论坛贴吧那叫一个精彩，讲的跟真的一样。不久后又推出了一个全新版本，说最后上车的2人只是逃犯，他们利用车祸逍遥法外。具体到年轻夫妇坐在哪个位置，售票员和司机说了什么，每个人的神态如何，反正故事被创了10几版，一个个全都是监控视角。我个人觉得当年可能真出了这么一件刑事案件，但案件本身远没有这么离奇，然后又结合了一下老的都市传说午夜公交车的故事模板。这个故事98年张震就讲过了，再早一点，那英老师也在台湾的一档节目《玫瑰之夜》里面讲过。故事经过都是结合了具体路线，越真实越唬人，但是你对一个故事盘真实性就没必要了。